1993年的时候呢，我跟几位朋友，有从台北来的，也有从马来西亚来的，我们一起到胡志明市去考察市场，也拜访了一些台商认识的朋友。刚进去的第一天呢，到晚上我们还有听到枪声啊。93、94那个时候呢，情况还是比较特殊。那我们办完所有事情以后呢，就分道扬镳，有人回马来西亚，有人回台北。然后呢，我要飞去泰国曼谷，要去拜访那边的客户，订的是这个越南航空的胡志明市到曼谷的机位。那因为时间到了，可是呢，前一站呢拜访的这个朋友呢，我们还聊得很愉快啊。那想说，反正已经都订好位置了，也确认了。我想说，好吧，晚一点去应该没问题。等到朋友送我到胡志明市的国际机场下来以后呢 ，check in 越南航空，拿了登机牌以后呢，上了飞机，我才发现说，哎呀，怎么我那个位置啊有人坐？那我说，excuse me，不好意思哦，对方是个老外。我就跟他讲说，这是我的位置，很礼貌把我那个登机牌给他看，他也拿登机牌给我看，结果我们两个的位置是一模一样。那时候我就有点 confused， 我就请空中小姐来。那当时是越南航空租法国航空的飞机，所以驾驶员、飞机还有所有的服务人员，空中小姐，通通都是法航啊。他帮我查的结果呢，结果发现不是只有我跟这个老外呢重复那个号码，连同我有这种遭遇的，总共有3个人。那因为那个法航的小姐跟我解释说没有办法，这是地勤 check-in counter 给的，他们不知道。但是我从他的言谈当中感觉他好像不是第一次碰到，所以他并不是那么诧异。到最后细问结果，旁边的一些台商才跟我讲说，越南那时候特殊情况，很多人呢，因为航空公司有时候呢 overbooking， 那有时候会想办法，不能说贿赂了，但是请 check-in counter 的职员帮忙，就会产生这种特殊的结果。所以先到的先有位置，那我这个算特殊情形，那怎么办呢？法航的小姐就叫我们说抓好，就跟我们搭客运公车一样啊。所以呢，这是我生平第一次，也是唯一一次站票，就等于是起飞的时候呢，我前后用站着，然后站在我原本应该我坐的那个位置的旁边，2只手抓着人家那个椅背。那甚至比较高的人，他就撑着上面那个行李箱，沿途都好像是搭那个客运一样，一路的飞到曼谷。还好当天天气非常好，我在想说，如果那一天天气不好，碰上乱流怎么办？我们有3个人站票，乱流来的时候呢，谁也没有办法来帮助我们，那抓紧也没有用，上下晃动怎么办？还好，感谢主，风和日丽，没事就安全的到这个曼谷。我不晓得你有没有这种经验，我碰到这个经验，我是觉得真的是太特别了。以上这个故事跟各位做分享，点赞加关注，分享更多好故事，谢谢大家。